地球不爆炸，床我都不下，谁要拿我跟猪比，猪都害怕。我的爸爸去打怪兽了，这是他送给我的拼图，我要来拼喽。这个是小青蛙，这个是小狐狸。哎，不对呀，这里怎么还少了一个小鸭子的拼图？不行不行，我要去找一找。好饿好饿好饿，我真的好饿。哎，大狗狗，你嘴里吃的什么呀？能让我看看吗？啊，你看吧，我嘴里吃的是小鸭子拼图。太好了，终于找到了，这可是爸爸送给我的礼物，你能还给我吗？不还不还，这是我刚才在路上捡的，就是我的了。啊，可是少了一块拼图，我就不能玩了，这可怎么办？小奥特曼别着急，我乔治来帮你了。大狗狗，赶快把小鸭子拼图还给小奥特曼。哎呦呦，哪里来的小肥猪，真会多管闲事，我就不还，我看你能拿我怎么样。哼，不还是吧，那我就对你不客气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什么屁呀，也太臭了。赶快跑。哇，乔治你可真聪明呀，谢谢你。